我的父亲发现了一本旧书。我的父亲发现了一本旧书。我的朋友发现了一个新星。我的朋友发现了一个新星。那位科学家发现了一个重要的原理。那位科学家发现了一个重要的原理。我发现了一条未知的路。我发现了一条未知的路。小猫发现了一个隐藏的角落。小猫发现了一个隐藏的角落。